你看那小白跑一上午，他老愿意舔我的了。你搁他娘手上去，不是，他舔你。你这烦你！野菜包不用发面，你就烫点就行。哎，把面一烫，你就包。好，开水和好的面醒20分钟。野菜包得多放点猪油，吃的可油一辣了，真香。一般好，多放点。那逮吧。啊，你看我包的小包怎么样？你包是呗？包。你这要让别说这，你这有技术，你这个图让别说分不是真假。要是放地，谁敢拿脚塞？差绝不完了。你瞧别混呢，这能搞死你！有那么像吗？哎呦我妈！哎，这能做？快找你个东西！上他搓搓的，这你就一个。我这嗓。包好的野菜包子下锅蒸15分钟。妈，我吃饭上。俺两天吃菜，我一口太香。你就拿手薅的，让你非得跑吗？不行，一薅就淡了，小葱太嫩了。行，够。吃吧，老爷呢？加油，小葱。来，尝尝，看俺老做好不好吃？不吃。